照我差，大家都气象一心，卡的就好嘞，气象一心，有好。孙啊，希望大家呢，在这个新年当中的生活啊，都能像我们狗不理包子一样，咱讲的蒸蒸日上，哇，不忘初心，欣欣向荣。再次呢，祝家里老的少的，男的女的，高的矮的，胖的瘦的，都能够朝气蓬勃，哎，咱们万象更新。我在海河畔啊，我等着大伙儿共同来感受我们这个美丽、开放、包容的天气。不忘初心，欣欣带根儿了。再度问候大家啊，我是来自福建台的主持人宋宁，问候各位新年好，大吉大利啊，也希望大家啊，新的一年就像我们福建我们这个名字一样啊，能够福气满满。现在春节都流行扫福，是不是？对，扫福建村没错，您可以在我们的这个土楼扫一个环，顶安后啊，平安福，还可以在我们的三方七巷啊扫一个传承福，在我们的泉州文庙扫一个文化福，在鼓浪屿扫一个美丽福。总之，希望大家来到清新福建，因为遍地都有清新福。新的一年，大家福气满满，咱们共同拼出属于我们每个人的新时代。好，大家好，我是来自安徽的徐颖，在这儿祝所有的男人们马灿帅排场，祝所有的女人们马灿漂亮美丽，总之非常生活更有新意一下。另外啊，咱们安徽有黄山，有黄梅戏，还有闻着臭吃着香的臭鳜鱼，欢迎大家到完美安徽来做客。好嘞，说得真好。各位好，我是来自上海台的主持人任重，欢迎各位到上海来品尝兜兜冰风貌，勤勤恳恳努力工作，乐意追求新所为。好，最后我们一起祝大家新春大吉，万事顺意，来年再会。谢谢。